昨天是台风，今天竟然是没风没雨的好天气，我们真的很幸运也很幸福，代表说老天爷也是祝福着我们。我也很谢谢你平常时对我的百依百顺，对我无私的付出，我非常感动。我今天很幸福能嫁给你，因为你对我真的很好。就像你今天闯关的时候所说的一些承诺诺言，你说的哦，你一定要对我很好哦，不然你就完蛋了。照顾你一辈子。还有呢？还有呢？你会过着衣食无缺的生活。不管多困难，我都一定会买娶回家的。这样子，加油！等你通过我们的考验再说吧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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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，继续！我谢他包办了，我女儿也包办了。等我旋转哦，我要旋转，小心他一歪哦。买东西我付钱，生病我会照顾你。爸爸妈妈请您放心，把您领好我，我会好好给您照顾，你就放心把您交代给我，我会照顾你后半世人。阿妈希望爸爸妈妈您家己开拓，照顾您家己辛苦。因为他
很辛苦，不管我做了什么事情，他都一直在后面默默的支持我，挺我。那今天我终于成家，真的很感谢你，我爱你妈妈。然后还有一路照顾我的舅舅舅妈跟所有的亲戚，真的很谢谢你们，谢谢。